Yo，Hello，大家好，算，我剪个头发，看看运气会比较好。完蛋，我吃了一些寒东西，感觉肚子怪怪的。有一个蝠王我是个机器人，看起来有，大家都有你放进来来。吧。有人选，有一个选剧啊，海明吗？然后，对，有个选剧啊，海明，还有个选蝠王。OK，我运有行装真的备，像时钟一样好飞现快。象。其实现在这个也没有那么好。这个有变弱一些，因为骑士现在要三只嘛，然后前期能够拿到的骑士，除非我们这里把这卖掉拿蝙蝠骑士。美人走地精啊！哦，他走地精，哦，他已经三 D 了，我靠！OK。我们可以，刚可以考虑走三期啊。等下我要买这个。OK。1,2,3,4,5,6,7。1,2,3,4,5,6，所以它的小鹿是用德鲁伊河出来的。就他买了一个先知，然后把两个小鹿合起来之后，再把先知卖掉，然后再买其他东西。哦，所以现在，问号问号，问号问号，3D，3D，猎人，猎人，骑士吧，巨魔骑。哦，现在刺客真的很晚才跳。好像打不赢啊，两个两星，狙，打不赢，对，装大也打不赢，不过我们离这个还蛮接近的，还不错。对啊，我以为会有人走野兽战之类的，结果都转掉了吗？好像都转掉了。其实装备可以灌给小鹿因为小鹿之后几乎100%会被我卖掉。
很赞。哦，好想玩！其实我超怀念之前一直疯狂玩六 D 的时代，而现在不是一个很好的六 D 的时代，因为几乎一定会有人走法师，像是我们就有可能会走法师。我觉得现在小鹿，两星小鹿应该比闪电幽魂强。两个、三个恶魔，哇，他要走六地嘞！可是你要拿到那个旗子还蛮困难的啊，要拿到最后炸弹车有点看脸。然后现在六地真的很怕那个。六弟超怕法师。我敌人的头上都有悬赏。现在敌法打恶魔很好，我们可以考虑走法师，然后拿水晶侍女。没有人走法师，我们可以走法师，三六九，把这卖好了，知道了，我可能应该把小鹿卖掉，可以卖掉一只小鹿，然后拿水晶石，那应该蛮合理的。有蛮多人在存钱的，角色扮演的时候到了。看，全部都一星哦！打赢的话，可以把这两个卖掉，然后就可以有十块钱。理论上，我们刺客之后应该会换掉了，只是一个理论。我靠！等一下，那是龙骑吗？看，等一下。What？他玩骑士，然后第九轮有两个龙骑哦。
当真吗？我的灵魂回到了我的肉体。等一下，我再看一次。三小啊，好扯哦！干利爪两星，利爪两星现在也超强，利爪两星也很扯。利爪两星跟现在有两个龙骑是同样的扯度，而且他刚好在玩骑士，超扯。这些我都不想卖吧，一二三四五，他有点想要走法师了。我有点想要拿影魔。我运行起来就像时钟一样规律。蛇法。现在这样应该还是蛮强的，但再过一两轮，我们就要想办法来换阵了。是啊，这样其实没有到很好。算了，不要拿好了。因为我想要的，我们要玩，现在已经要走法师了。然后那两个棋子不知道什么时候可以放上去。所以我们之后如果要转法师的话，首先这要升上去，然后这个带要升上去，然后再拿一个法师。而我现在就六地的话是不可能的，因为要到八等才有可能有1%的几率塞到5块钱棋子。还在另一边打赢我们啊 ？OK， 看起来是一个你看脸对决吗？大家要放一些东西上去，其实也可以考虑放恶魔啦，恶魔有点太远就是了，应该还是得先这样子。就先这样子，但我想要更多。我们这里连胜应该会断掉，可以开骰来想办法维持连胜。
可是当然也可以就拿着 这些利息，就说我觉得这样也 OK。欸、我们开骰的话比较容易拿到升级这个啊，当然也有可能拿到另外一个电魂，那样大概就会赢龙骑啊。所以这轮是野怪、欸、如果我们拿龙骑的话，我靠，他龙骑已经两星了，我们好像没有很想要拿龙骑，看一下到底是不是很少人在玩法师、啊。哎呀，他已经在走刺客了吗？他 PA 也两星啊，三小，所以他有想要走法师。好了，我们应该走法师了，没什么悬念了。刺客转法师之类的。三术士。搞不好后面还可以转身，呵呵。OK， 变体。啊。一浪高过一浪，谁留在回去？希望会赢，赢的话我把两个小鹿卖掉。应该刺客还可以再顶一阵子啊。嗯。可以把这麦拿痛苦女王啊，先把这麦掉拿痛苦女王啊，看一下游戏到底要我们怎么走。等一下，不要这样啊！他变成法师啦，他连电魂都没有，连电魂都没有，玩法师还挺抖的。电魂算是前期法师非常重要的东西。Shit！ 忍术，威胁不？啊，这家伙真的非常扯，这家伙真的非常扯。海军上将，这个我喜欢。该开船了。OK，OK， 炼金。我是脑袋，我是身体。狼人，这个很难放上去。我应该不想要食人魔魔法师，狼人也没有很想要。我们蛮有可能最后会变成六法之类，他该不会六次吧？没有，没有六次。
fuck， 德皮耶！哦，没有死。我们等一下升级上去好了，等一下升到八等，这两家我已经升到八等了。哦，啊，五个，OK， 这个阵容目前应该还是比较好了。欸，考虑拿灵魂守卫。或是拿德鲁伊。橘。不，我还蛮喜欢蛇发的。我需要找一道电魂升级。第一发，神堂来了。这个人是野怪。你的葬身之地将成为秘密。很假，要陪丽娜玩吗？会被烧焦的。毒液已准备妥当。对啊，这刺客哦，我们在赢吗？没有，我们输了。我们其实有连败补偿，基于某些原因。他好强哦，我需要这个来 counter 他之类的。这样可以，这样可以哦。德法。这有点痛，13D 有点多，这应该买了。树不擅长运动，水晶是女。要陪丽娜玩吗？会被烧焦。你美若冰霜。来，我要试试你啊！离我远点。
晨光而来，我的胡子长长了。我是内兹拉克，离我远点。去，这样还行。我们现在有连败，啊，确定要不要拿德鲁伊啊？干扰，干扰，现在有点难放上来。三星，三星赏金，OK OK， 三星赏金，大家都这么猛啊！已经有人死了，我们现在四个法师，剩下。我有点想升级上去了。这轮也怪，这轮也怪。等下，他是另外一个走法师的人。我突然想起来，现在是人类。但打野怪是人类并不重要。我要看得他们渣都不剩。啊，给坐姿了。点赞，点赞。是人类沉默还是有点用？那个熊其实做蛮多事的。叫人再来杀、欸，等一下，怎么又有一个人有两星水晶侍女？移民哦，他转成法师了 ，fuck， 这个正超鸟啊！我们还蛮怕沉默的，可是也很怕，这个搞不好可以卖，参数还蛮远的啦，还算远。精灵，
很赞，打赢了吗？吗？吗？打赢了吗？干，这个太惨了吧！加油，影魔，你可以的。好。胜利属于我们。OK， 等你很久了。嗯，这样吗？我是麦兹拉克，离我远点。这物理伤害，我还可以暂时当前排啊，如果没有需要的话。我们现在四个法师，我刚少拿一个折磨，因为我还是没有很想上他，不过他现在的确是会加成整体血量啊。我们伐木机三星减一，海军该开船了。海军，该开船了，都打起精神来，迎接你们的统帅。OK， 这个车子上得了吗？绑一下刺客。这个吸血面具其实应该没有什么多大用处。嘣嘣！哦，血！法师互殴。这原先的第一名。哇，第一名是龙骑憨呢。哎，抓这个是在卡别人吗？没有没有，这是另外一个汉格。哦，三星伐木机。赞赞，这两个工匠啊，这个跟这个。所以我们应该进入六法吧。应该想抓六发，这两个有亡灵吗？等下血量的，那当然是给他喽。这扩建也可以给他，他有另外可以跟扩建合的这个。不过其实不大确定会合出哪一个。我带来了死亡的火花。应该不要水晶侍女吧？其实应该不用拿这两个。美若冰霜。就专心走法师就好了。现在这个防刺客可能还是比较好一点。我乘光而来。对，我们需要精灵龙。橘。巴迪，我其实不知道刺客还有没有活着。
这个比较好啊。这个五等，这也五等，这一千血，这九百血，这攻击力五十。可他刚大没有开出来，他大如果开出来的话，应该会比影魔好。可影魔大比较容易开，我们等一下应该要升到十等了。哦，血，这很痛，真痛，超痛 ！Iron Man 果然超强，咱这个小憨儿，我们需要，我们现在急需六发，非常需要六发，那个降抗才够多。六发，这是什么？某种比赛吗？六法是人类。感谢大家的厚爱。先认假了。这是什么？某种比赛，破茧成蝶。有刺客吗？血太有。还有刺客哦，这代不要了。三星影魔和三星电魂，那比较有可能一点呢、啊。所以我现在百分之百知道下一个我会对上的是那个 ，fuck， 还活着吧。我知道我下一个会对上的是刺客，我要把他弹往，对不对？接下来打野怪 ，OK， 这是黑龙吧？这是黑龙啊！我钱可能太多了，我接下来要狂，我这一轮可能只应该傻一点。众神之王，OK， 这不用啊，火箭。升级，没地方拔。带来了死亡的火花。Whatever。家伙，我死了吗？我觉得我死了，我死了。我可能可以甩一个三星出来啊。G。打一个三星出来，搞不好可以打到第二名。
最近一直打到第三名哎，然后钱也没花完，这家伙钱也爆多了，他应该有办法，他可能有机会拿到很多三星。他是四十巨魔哎，三星无疑。他有四个，他有三数吗？他也没有三数。他纯粹是一个很坦的阵容，他其实有点缺出主啊，他要被刺客打爆了。3400血的幻刺。他还才八等哦，萌萌的。不过一方面也是因为我有转到正啊，我如果没有转到正的话，就如果是顺顺的打的话，可能会再强一些。可是我如果不转正的话，跟他抢刺客一定也抢不赢啊。所以，而且他真的超顺的，他这个三星超快的，嗯。然后拿德鲁伊眼都拿，又拿起来。完全是看这只脸色吧，他这只死了你就GG了，他应该死了。来，我连续三场第三，应该可以主教死了。哦耶！终于主教死了，就前面有花完有点可惜啊。我们影魔三星好像差一两只吧，影魔三星差比较多，好像差两三只这样子。OK。